上帝的话语，以弗所书四章十四到十五节，十四十五节，我们一起来读一下。使我们不再做小孩子，中了人的诡计和欺骗的法术，被一切异教之风摇动，飘来飘去，就随从各样的异端，唯用爱心说诚实话，凡事长进，连于元首基督。阿们。这时间我们让我们为了领受话语，为了释放话语的监督，我们一起祷告吧。하나님의또말씀을듣는이시간온교회가운데또하나님말씀이성령으로또들려지고역사하도록역사하여주시옵소서오늘또하나님말씀의대언자를세우신또감독님하나님함께하여주셔서감독님께또말씀의지혜와또말씀의지식과또말씀의능력을주시고성령으로교회앞에또담대히하나님말씀을충고하도록역사하여주시옵소서우리는또말씀을받되사람의말로받지않게도와주시고감독님의교회앞에주시는또말씀이오늘우리영혼에명하시는하나님의말씀으로우리모두가아멘하게도와주시고깨닫게도와주시고순종할거룩한능력이있도록함께하시고역사하여주시옵소서온교회가운데하나님말씀이역사하는거룩한시간되도록주님도우시고함께하시고역사하여주시옵소서하나님아버지父上帝啊在这圣洁的主日里我们愿意领受你所赐给我们的永生的话语求你将你的全能浇灌给仆人当仆人释放话语的时候能够、靠着你所赐给我的权柄来释放着话语就像你亲自说话一样也让我们圣徒们这时间能够得到你的帮助领受着话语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基督的教会对基督的教会来说最有可能影响到基督教会的就是教理性的堕落或者说神学方面的堕落这是因着那些虚假的教师和虚假的福音诱惑圣徒而导致的这样的人出来诱惑信徒的话然后信徒如果受到这样的诱惑那么不仅信徒个人的信仰会倒下不仅仅是信徒的信仰会垮塌然后会直接影响到整个教会污染整个教会所以这样的、问题是非常严重非常可怕的今天福音传到我们这里传给我们的这福音是在新约圣经里面就是通过新约圣经已经完全整理好的上帝的真理拿着这新约圣经我们可以连旧约圣经都可以理解好也就是说这新约圣经的内容是整理好的真理不动摇的真理新约圣经所给我们带来的这福音绝对不能掺杂任何的虚假也绝对不能变质为什么呢因为福音是上帝为我们提供的
永生的道路。这是上帝为我们提供的道路，这条路不是模糊不清的，是非常明确的。只有一条路，只存在一条路。这树引导我们走这永生道路的这知识体系，这信仰的体系只有一个。这条路不是偶尔偶然间出来的，而是主计划的作品，这是主早已预备好的。在初期教会时期也存在很多不同的教导，就是说有不同的解释理解说明，对于这上帝的话语有很多不同的解释。如果有一样是真的，那么周围会存在很多假的。使徒们按照主的命令把那些假的都给斩除掉，都给整理修理好，只留下只保存这真的。那对我们来说，只要使徒们承认的，那我们就可以接受，只要 是经过使徒们承认的，这福音我们就可以接受。而类似的，虽然比较类似或者是稍有一点点不同而已的那些东西，只要是使徒们没有承认的，那我们就不能接受，那是假的。就这样，新约圣经是经过使徒们的这样的判断，然后最后保存下来保留下来的，这就是圣经，上帝所承认的圣经。除此以外，其他的内容呢，有外经，有其他的东西，那些不是我们要接受的。但是那些东西一直存在，一直盘旋在这真理的周围。主的门徒们，主告诉门徒们，我离开以后会差圣灵来，然后让你们靠着圣灵来明白我教导你们的一切的真理，一切的话语。所以使徒们所整理的这新约圣经和今天我们所领受的这福音，这都是主耶稣命令给我们的。但是除此以外，还有很多虚假的教导，虚伪的道理，总是在试图扭曲真理，发生了很多这类似的事情。那些人，他们按照自己的意思来解释圣经的话语，也就是说，他们并不是遵循使徒们的理解和解释，而是按照自己的意思去解释，来解释这圣经的话语。使得接受他们教导的人远离福音。这一种虚伪的虚假的教导呢，不断存在，从初期教会时期开始直到今天没有间断过，一直有这种虚假的教导。今天福音传给我们是为了拯救我们的灵魂，保守我们的灵魂，救我们的灵魂不致堕落下地狱。要想不下地狱，那怎么做？要进天国，要拥有新的身体进天国。所以福音呢，这个是一个有机，是一个有机体的，各个因素都连接在一起的。哪一方面你如果有变质就会出现问题，一个方面有问题就会导致整个信仰出现问题。
如果你错误地去解释这圣经的话语，变使这话语变质的话，那么福音要带来的效果就无法出现。那为什么总是出来这些扭曲话语、歪曲话语的事情呢？圣经告诉我们说什么？首先是因为人们对于圣经的认识很肤浅，第二点也是类似的原因，就是对于使徒们所解释的圣经，主耶稣所留下的这个话语应该不断地去学习，可是人们不学习，不尊重，所以就会导致这样出现别的解释。因为你不学习圣经，那么对圣经的话语有很多空缺，中间理解不理解的地方，看圣经不理解的地方，就自己任意的按照自己的想法去把它解释了。因为没有遵循原来的使徒们所教导所解释的，或者是圣经的里面的教导的话语。如果有一个人突然给你讲什么，他是按照自己的利益，按照自己的想法去解释，然后呢带来一股风，让很多人就听他的这样的教导，这就是那些假教师所带来的异教之风，就这样的来就是榨取灵魂，导致灵魂跌倒。很多人是出于自己的私欲、私心而出来这些虚假的教导，当然使徒们也没有任凭他们这样做，而是不断的去斗争，努力的来守护真理，守护纯正的福音，就是为了保护这福音，保护福音不变质。保护的同时也要清楚的来解释这话语。他们解释好的这话语不是说解释完了就完了，而是要传递下去，传给下一代。圣经里面所包含的真理，圣经只有一本，上帝所承认的圣经只有一本。虽然只有一本，但是呢，直到这个圣经出来为止，研究然后去考察的那些关于这些圣经里面的内容的那些资料有很多，那些文献有很多。那些文献呢，可以帮助我们理解当时的社会情况、背景，还有一些表达方式、一些语法。不然的话，如果我们只是去看圣经的话，很多方面我们没有办法理解，因为很多背景跟我们现在所处的文化背景很不一样，所以我们可以参考那些文献，可以参考一些那些东西。然后呢，人们就是一边参考的同时就知道啊，这个是不可取的啊，这个是不对的啊，应该是这样。这是基督徒们要做的，基督徒们要做的是在这世上最有聪明的基督徒，最聪明的基督徒，最有灵感的基督徒做了这样的事工。他们就这样的来保守圣经，并且解释这圣经的内容。就这样，今天传递给我们的生命是借着圣经
给我们的，但是这背后隐含着很多基督徒们的牺牲，他们的努力，他们的研究付出。如果没有他们的付出的话，今天我们没有办法得到这么有体系，这么具体明确的福音。因为有他们的付出，有他们的努力，所以我们今天才能够得到救恩。即使得到了，也无法去保全他。还有那些五花八门的那些其他的教导，其他的道理，我们就没有办法去分辨那些东西，没有办法从这当中得到真正的福音，没有办法。但是因为有信仰前辈们他们的努力和付出，所以今天我们得到的是完美的，没有任何的缺陷，是主所承认的，这是主所给我们的。这2000年的时间没有动摇，没有变质的这样的传给了我们，因为有主的使徒们、圣徒们他们的努力和付出，这是他们付出的结果。基督的教会唯独走的是一条路，得生的路只有一条。这个世界是让人绝望的地方，在这个世上真的没有任何让我们能够活下去的期待，但是我们唯独能够走这条永生的道路，可以不偏左不偏右的走这条路。再多的虚假的教导、虚假的教训，我们可以摆脱，走这条生命的道路。为什么？因为永生进到了我里面，因为我们这条路是很明确的。当然基督教也有很多的教派，但是这些教派之间不是仇敌的关系，只不过是稍微有一些教理上的一丁点的不同而已，其实主干都是一样的，信仰的主干是一样的。总之在过去2000年的时间里，真的有过很多的诱惑和逼迫妨碍，但是这福音还是完好无缺的传到了我们这里，这真的是祝福，这真的是很极大的祝福。当我们得到这纯正的福音、纯正的信仰的时候，我们可就得到了极大的力量，可以不跌倒、不动摇，我们可以带着盼望坚守这纯正的信仰，我们可以抓着主的手同行，我们可以在主保护的这翅膀底下往前走，我们可以有胜过这个世界、忍耐着世界的力量。世人可能会彷徨，但是真正的拥有着福音、纯正的福音的知识和信仰的人呢，他会不动摇，很坚固。在这里我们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不仅是要就是得到这纯正的福音坚守好，我们还要把它传下去，传承给下一代。我们既然得到了，那就要把它传下去，传出去，把我们所得到的传递下去，不要把所得到的把它变质了，按照自己的意思去变质。如果我得到的时候，我得到了真理，那我也应该得到了生命，那我也应该把这生命传出去。我领受了福音，那我从中得到生命，我也应该把这生命完好的传递下去，让下一代也能得到这生命。我们有这样的任务，有这样的责任。福音
真正的福音，福音临到了我。哦，你是谁？我是福音。假设如果用一个拟人的手法来比喻的话，我是福音，我为了拯救你而来。那我们就像迎接主一样，要迎接这福音。然后呢，我们就得到了任务。什么任务？把我所得到的传递下去，让下一代也能得到这福音，接着得到生命。这就是我们的任务，交给我们的任务。不要说，哎呀，谁知道这些？主会知道的，主在看着我们。还有一点就是，作为基督的教会，作为基督的教会，我们有要成就的使命，宇宙性的使命。我们通过学习以弗所书的内容，已经对此有了很多的了解。其实我们的任务是面向全宇宙的，这个以后我会再讲。今天我们要说的是，我们不能脱离这福音的教导陷入堕落。这是今天要讲的，就是在属灵的知识上我们要站立稳，不要被诱惑。在教理方面、神学方面，不要被虚假的教导欺骗。大家跟我说，不要被虚假的教导欺骗，不要被虚假的教导欺骗，不要被虚假的教师欺骗，不要被虚假的教师欺骗。要守护福音，要遵行福音，要传播福音。得到福音的人就要把它传出去，得到生命的人就应该把生命传递出去。过去的2000年，主并不是任凭人随便的去过着信仰生活，而是有明确的方向，一直这福音一直到了我们这里。那么也就是说，上帝的种子在我里面，进到我里面了，那我们就应该站稳在这恩典这真理的基础上。愿大家能够拥有这稳固的真理的知识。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所读的经文。上个周我们有讲过，上帝所期待的教会的样子，就是什么呢？叫圣徒成全圣徒，然后各尽其职，最后建立主的教会。那如果是这样做的话，会怎么样呢？结果是什么呢？结果呢，会上个周讲了三点，在信徒们会在信心上合一，会变得完全，会成熟。然后今天讲的是第四点，要按照上帝的方式成就的教会，最终应该形成的样子是什么呢？第四个结果就是要在福音的基础上要站立的稳，要站立的稳。这样成全，就是成为完全的圣徒，充满的圣徒，那就不再是小孩子了，不再是小孩子。小孩子总是动摇嘛，会容易中人的诡计，还有欺骗的法术，
然后被一切异教之风摇动，飘来飘去。这是今天所读的十四节的话语。不再做小孩子，这个小孩子跟上周讲的成全圣徒，使圣徒成为完全，正好是相对，相对的两个概念。这里为什么突然出来小孩子呢？这个不太重要，因为这只是过去人们说话的一种习惯。当时古代他们在指代一个还很缺乏的人，一个还不足的人的时候，会说他像小孩子，吃奶的孩子，就是指还有很多不足的地方，有很多缺乏。就是被众人的诡计和被欺骗的法术动摇的这样的人呢，就像小孩子一样，这样的信徒就像小孩子一样。那人的诡计是什么呢？这里说人的诡计，人的诡计，这里强调是人的诡计。圣经上有很多处经文都这么强调，比如说哥罗西书二章八节呢，那里说照人的遗传，人间的遗传和世上的小学，还有说这都是照人所吩咐所教导的。人呢真的很可怕，很可怕。人的诡计，那诡计是什么呢？今天最重要的两个词，一个是诡计，再就是欺骗的法术。那这个诡计呢，原来这是指着什么说的？那个骰子，那个赌博的时候用的那个骰子，六面体一扔，出来一个那个几个点儿，出来几个点儿，扔骰子，在赌博的现场可以看到，然后把骰子一扔，哎呀，谁多少钱，谁怎么样，反正具体的我不懂，我不知道方法是怎么玩的，总之，反正我想要的那个点儿肯定不出来，总是很奇怪，不知道人家用的什么方法，那些做就是在赌场里面做生意的，他们到底是用什么方法，用什么样的诡计，就是什么样的方法，就是不正直的手段，狡猾的手段，为了自己的利益采用不正直的手段，这就叫诡计，这就是诡计。诡计这个词原来就是指着这样的意思。还有那些拥有小孩子信仰的那些人，他们再很容易被欺骗的被跌倒，被什么跌倒呢？就是欺骗的法术。以弗所书六章十一节那里还说魔鬼的诡计也是一样的词。这里说的欺骗的法术，这个欺骗就是为了自己的利益，然后去想法子，想出就心底不端正，心术不正。总是不断的想出，就是脑子不动的转着，想着很多的点子，骗人的点子。这欺骗就是这样的，总是以狡猾的想出很多狡猾的骗人的手段。这里所说的欺骗的法术，这个欺骗就是这样，不断在脑子里不断的去计划着，不断的动着脑子想点子，想出怎样的去骗他人的那个点子。那这里的法术又指着什么说的呢？这个法术呢，
是一种手，也是一种手段，骗人的手段。然后这法术呢，在现在我们的经文翻译成法术，但过去原来它是指着什么说的呢？我们常说的我们说的这个法术并不是原来圣经里面想要说的那个时候的那个意思。过去那个时候是这个法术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一种欺骗人的手段。这个法术是欺骗人的手段。那这欺骗的法术，其实这欺骗也好，法术都是指骗人的，意思差不多。它原来的意思就是用欺骗骗人的手段来攻击教会，是这样的。过去那些假教师他们用的方法就是这样，欺骗的法术就是不断地想出很多骗人的技术，骗人的方法，叫人跌倒。这欺骗的法术，这就是魔鬼欺骗夏娃的时候，也是用，也可以说用法术，或者说用诡诈诱惑了夏娃。经常说是用诡诈诱惑了夏娃，一样的。欺骗的法术就是指虚假的教导，教师们虚假的教导。就这样，当时存在这样的诱惑，在真理的周围总是存在这样欺骗的法术，虚假的东西。所以约翰一书四章六节说，我们要认出真理的灵和谬妄的灵。谬妄的灵就是用那种虚假的欺骗的法术来诱惑人，来叫人跌倒。至于那些虚假的教导内容都有什么呢？圣经里面根本没有提到。为什么？根本没有提它的价值，不需要提。圣经里面根本没有讲，哎呀，他们为什么说的不对，为什么怎么，根本就没有去解释的必要和解释的价值，因为那是魔鬼带来的垃圾一样的东西，根本就不值得与真理做比较。那些东西是要妨碍真理的，所以只要一刀把它切断就行，不需要去拿出来去比较去讲。如果有人想要拥护这样的教导，拥护这些东西，那么要把这样的人赶快的切断。需要有这样的态度。整个圣经，整个新约圣经都告诉我们，面对那些虚假的教导和拥护那虚假教导的人，要赶快的把他们就是隔开，与他们断绝。这欺骗的法术它还有什么意思呢？按照原语它还有就是
诡诈的诱惑，诡诈的诱惑。有很多的很多的诱惑的话，虚假的东西，把它拼凑在一起。然后来诱惑人，圣经告诉我们一定要警戒这样的欺骗的法术。所以圣经警告我们，一直提醒要谨慎。帖撒罗尼迦前书二章三节说，我们的劝勉不是出于错误，不是出于污秽，也不是用诡诈，也不是用诡诈。这里的诡诈和这欺骗的法术也都是一样的意思。还有帖撒罗尼迦后书二章十一二十二节那里说，神就给他们一个生发错误的心，叫他们信从虚谎，信从虚谎，使一切不信真理到喜爱不义的人都被定罪。就像这样，这些教导，这些教导形成了一股风。所以圣经这里说是被一切异教之风摇动，这是形成了一股风，然后被这股风所摇动，被这股风所摇动。就好像船在海上被风吹，然后摇摆不定一样。被一切异教之风摇动，我们在读这经文的时候，应该想象出一幅图画，什么样子呢？就是在大海上，暴风啊，有暴风，刮大风，然后那船呢，一会儿被好像淹没了，被吞吃了，一会儿又出来了，随着这个大浪，然后呢，起起伏伏。是这样的一个场景。船在大海上遇到风浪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然后随着这个风浪，一会儿好像被吞吃淹没掉没有了，一会儿又飘出来，就这样的摇摆不定，飘来飘去。现在这里说被一切异教之风摇动，就是这样的场景，就是这样这个样子。这是在描述什么呢？在描述那些像小孩子一样的圣徒，就是因着他们的不成熟，然后被那些虚假的教师所诱惑，所欺骗，然后在动摇，他们在摇摆不动，摇摆不定。他们接受那样的教导，哦，是吗？哦，就这样，他们就慢慢在丧失自己的信仰，然后越来越摇摆起来，最终会被这个风浪，这个波浪给吞吃。想一下，一只纸船在大海里面遇到风了，然后飘来飘去的，然后如果这艘小船说，哎呀，我不行了，我太累了，然后不动了，那很快就会被吞吃掉，最终会堕落，这样最终会堕落的。哪怕他们嘴上说，我们没有做坏事，我们没有，不是做坏事的问题，而是堕落了，无法再恢复。这就是头一节那里说的，要合一，要完全，要成为像基督一样，被基督充满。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如果没有达到那种状态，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就是被吞吃，被诱惑，
被欺骗，最终完全的堕落。这样的因素呢，这样的诱惑的因素啊，不是说只是在某一个时间，某一个地方会出现，它是随时都有可能出现。这种教导呢，常常会形成一种流行，所以基督教会呢，常常面对着这样的危险。那圣徒们一定要对上帝的话语有彻底的认识，如果没有的话，就很容易受人的话所诱惑、所影响，这个感情就受影响了，结果心就被牵引去了。哎呀，听说去那个教会有什么什么，他们能有怎么怎么样？处在这样的流行那样的流行，然后一旦跟着去跟风，然后一次两次，逐渐的就失去自我，完全的被毁掉。哪怕到后来，哎，我不想再去了，那也不行，你已经被勾引去了，已经完全的被他们吞吃。比如说今天的新天地啊，什么统一教，他们就是用这种手段，就是这样的。他们外，所以呢，信徒一定要要有真理，要有真理为舵，把自己紧紧的拴住，不能耳朵一软，然后就去听别的东西。如果没有自己里面没有清楚的认识，没有真理的话，就很容易会被亲眼被诱惑到的。使徒行传二十章那里说什么？就是你们中间也必有人起来说悖谬的话，要引诱门徒跟从他们。所以你们应当警醒，纪念我三年之久，昼夜不住的流泪，劝诫你们个人。还有罗马书，弟兄们，那些离间你们、叫你们跌倒、背乎所学之道的人，我劝你们要留意躲避他们，因为这样的人不服侍我们的主基督，只服侍自己的肚腹，用花言巧语诱惑那些老实人的心。新约圣经一直在警告我们。还有哥林多后书十一章三四节那里说，我只怕你们的心或偏于邪，失去那像基督所存一清洁的心，就像蛇用诡诈诱惑了夏娃一样。假如有人来另传一个基督耶稣不是我们所传过的，就是我们如果他们所传的耶稣不是使徒们所传的，或者是你们另受一个灵不是我们所教导你受你们的，或者另得一个福音不是你们所得的，如果是这样的话，你们接受的是那些，你们怎么能够容忍他们呢？怎么能接受呢？加拉太书一章六节，我稀奇你们这么快离开那借基督之恩招你们的，去从别的福音，那并不是福音，不过有些人搅扰你们，要把基督的福音更改了。无知的加拉太人呢，耶稣基督钉十字架已经活化在你们眼前，谁又迷惑了你们呢？谁又迷惑了你们呢？格罗西书二章四到八节呢，我说这话免得有人用花言巧语迷惑你们。你们既然接受了主耶稣基督，就当遵他而行，在他里面生根建造，信心坚固，正如你们所领的教训，感谢的心也更增长了。你们要谨慎，恐怕有人用他的理学和虚空的虚言，不照着基督，乃照人间的遗传和世上的小学，就把你们掳去。还有提摩太前书四章一节六节那里说什么？圣灵明说，在后来的时候必有人离弃真道，听从那引诱人的邪灵和鬼魔的道理。还有提摩太后书二章十五节说，你们要远避世俗的虚谈，因为这等人必进到更不敬虔的地步，你们要跟随他们只有灭亡。还有提摩太后书四章三节说，人必厌烦纯正的道理，耳朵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父。
还有说你们不要被那诸般怪异的教训勾引去了，还有很多这些这类似的经文。就是这些虚假的东西一直在趁机想要诱惑攻击人。不要说哎，今天我们的信仰根基是神学都是这么的坚固，所以不会被跌倒。不是的，仍旧不断的有这样的人，他们是假的假使徒，行事诡诈，装作基督的使徒的样子。他们装作，就连撒旦也装作光明的天使。太多这样的人伪装自己来欺骗诱惑灵魂。所以基督教会一定要有端正的正确的属灵认识，属灵知识，还有要顺从，这要成为我们的根基，成为守护教会的根基。在神学方面，或者说在于我们所信的这上面要坚固才行。这是上周我们说的，我们要在真道上同归于一，要认识神的儿子，这样才能长大成人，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那些虚假的教导，他们总是把主耶稣的话语变质，把基督教会的那个教理总是想要把它想挖一个洞。比如说基督的基督教会的这个教理，它是一张网，然后呢，这些虚假的教导总是想趁着那个网孔大的地方钻进去，然后来破坏这些教导，用那些虚假的东西来代替原有的。这样的话，一个地方孔大了，逐渐的这整张网就会被毁掉。所以对于撒旦的诡计，那人的各种诱惑，我们一定要谨慎。圣经上讲了很多，提到很多，就是想要破坏基督教真理的那些虚假的教导。虽然他们的教导也用的是教导这个词，但是基督的教导是单数词，就是一种，我们的教导只有一种。不会说各种教导，因为我们所信的是一个教导，也是一个道理或者真理，是一个。但我们的教导、我们的真理、教训都是一个，但是其他的那些虚假的教导一般都是用复数词啊，各种教导、各种教训都是用的是复数词。在我们的圣经里面可能表达的不是太清楚到底是单数还是复数，但原来圣经里面指代真理里面的教导都是用的是单数，一个，只有一种教导，而复数是指着其他的虚假的教导，是复数，各种各样的教导。使徒们所传的福音，接受使徒们所传的这福音，如果只是接受一部分啊，我就要这一部分，其他的不重要，那就会破坏福音的，反而会容易受诱惑。
이 복음의 능력이 우리에게 마땅히 전달되도록 하나님이 제공하신 이 혜택이 우리에게 오지 않는 거예요. 如果是中间传达的人，混乱了神的道的话，那么后面的人就无法得到纯正的福音。所以使徒保罗说什么？我们不像那许多人为利会混乱神的道，我们绝对不会那样的混乱神的道。还有，我们不行诡诈，不谬讲神的道理，只将真理表明出来，在神面前。在神面前，我们不谬讲神的道理，不行诡诈。使徒保罗强调的很清楚。这小孩子的信仰啊，跟前面十三节讲的呢，成为完全的圣徒是相反的，成为相反的。然后这小孩子这用的也是复数词，就是很多这样的人，很多这样的人。但是成为完全的圣徒使用的是单数词，一个，也就是因为是合一的教会，是合一的，接受的是一样的教导，是合一的。而小孩子呢，在各个方面，总是说这些小孩子们，他们在各个方面都是软弱的，缺乏的，有很多的漏洞，不成熟。如果是成熟的话，就可以知道那些诱惑临到就可以拒绝啊，不是这样的。圣经里面并没有，我刚才说并没有仔细的讲那些虚假的教训啊，怎么怎么样，因为没有那个价值，不需要去讲它，只是简单的说有，我们需要警戒那些教导，随时都有可能这种诱惑有可能临到教会，所以我们一定要谨慎，一定要谨慎。所以使徒们一直在警告圣徒们，说什么呢？使徒保罗在离开以弗所教会的牧师们，那些长老们离开他们的时候，很为他们担心，所以就说什么呢？我知道我去之后必有凶暴的豺狼进入你们中间，不爱惜羊群啊，你们中间也有必有人起来说谬论的话，要引诱门徒跟从他们。所以说啊，牧者的角色非常重要。上帝把牧者赐给教会，把牧师作为礼物赐给教会，就是为了建立基督的身体，成全圣徒，叫那些不成熟的那些弱点都能够得以保全完全，然后成为完全，这样才不会有漏洞，叫圣徒变得更加的成熟。所以牧者的教导的角色非常重要，牧师的任务，牧师的角色非常重要。对于圣徒的就是不成熟的地方，不能说没关系，不能放置他，任凭他不管，需要不断的教导他们。这教导不是没有用的，可说可不说的，而是必须要教导。如果他们在不成熟的状态，就容易被那些虚假的教师所诱惑，所欺骗。所以上帝才将牧师或者是教师赐给教会，来教导教会。十五节说，要唯用爱心说诚实话，凡事长进，连于元首基督。我们一定要在基督的真理里面站立的稳，然后不断的成熟。
我们唯要用爱心说诚实话，也就是少不了爱，要有爱还需要有爱心。总之，让我们在主耶稣的真理里面啊站立的稳，然后好好的成长。哈利路亚，我们祷告吧。祷告的时候，上帝啊，请你帮助，让我们能够好好的守护教会，守护好真理，让我们信神学的这个根基能够坚固，从而让我们的心灵得以，我们的灵魂得以保护，让上帝要带领我们的这所有的计划都能够成功。求上帝在我们里面做工，为此我们一起祷告吧。우리하나님의진리를정말잘배우고그리하여이제더그러한괴술과사람의괴술과간사한유혹으로속지않도록우리가겸손하게견고하게잘무장되기를원하오니하나님우리성도를도와주시고우리교회모두를역사하시고도와주시기를간절히원합니다주여역사하시고인도하여주시옵소서하나님아버지父上帝啊，这时间我们按照主的命令吃圣餐。我们原本没有任何的希望，没有任何的能力，主却给了我们永生的应许啊，要拯救了我们。这时间我们一起吃圣餐的同时，让我们纪念主如此的爱我们，并且见证着爱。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
자우리자리에서함께일어서셔서请大家请大家站起来，我们一起唱首赞美。我们首先要向着主有我们的忠心，有我们的觉志。我们应该首先把这样的心树立好，让我们一起显出这样的心吧。십자가를지을수있나주가물어보실때죽기까지따르오리저들대답하였다우리의심령주의것이니당신의형상만드소서
하나님의 감사 영광 올립시다. 할렐루야. 이제는 如今 愿我们救主耶稣基督的恩典， 天父无限的慈爱， 圣灵的交通， 与一同献上礼拜的所有圣徒们的心灵， 生活家庭同在， 从今直到永远。 阿们。 우리를 받아주시는 하나님 앞에 뜨거운 박수 감사 올립시다. 우리 이 감사합니다. 亲爱的 성도们 加油. 谢谢. 예수 그리스도.